啊，一边下一边讲这个题比较精彩，我们就不多做复盘了。重炮一响，黄金万两，欢迎万籁双天光临直播间。哎，对，这个题要走的精彩，牛头滚。谢谢 H I 大哥的荧光棒，太酷了！过空炮当然会了。谢谢我们家专家叔叔的飞机，感谢我叔叔的飞机，谢我陈辉哥的小礼物。辉机他来了，再次感谢我们家专家叔叔的飞机支持。好，对方如果这么走，进炮压缩对方子力的空间。来，小兵一拱。哎，我们要走的精彩，怎么精彩怎么来。欢迎我彭爷，彭爷一直都在哈，精彩吧。嗯，你看我们家彭爷都坐不住了，哈哈。嗯，我自己走的就是牛头滚，从中路进行突破，将来有朝一日有可能从中路爆破走出一马换双将，骑士兵熊的骑。呵，对方这个棋呢没有踩我的中马，他这个棋要把我中炮给卸掉，那没办法。卸我中炮我没办法啊、但是我方过个兵啊，但是我方过和一个兵啊，对对方这个棋造成极大的威胁。再次感谢我家专家叔的飞机支持。我们阿鲁萨又回来了，这小兵拱的你看看啊，精不精彩？吃上海你不懂爱，雷锋他会掉下来。谢谢九尾龟的荧光棒。自己把自己禁言了是吧，泥鳅？哎，进一步狙，把狙提上来，同时欢迎我们家健将 plus 又回来了，欢迎，谢谢加泰利群大哥的办卡，感谢支持。掉下来，摆炮挡住马，这个棋整个红旗已经啊压住对方兵临线啊，写出来了没有啊？欢迎波波狗。放开你不懂爱。雷锋他会掉下，写了十八句，不错呀，哈哈，有才有才，打到对方兵临线了，已经我方已经大兵压境，开进对方兵临线了，这个棋还要做出重大的突破才能打到对方底线啊，我们要找一下突破口。放寒你不懂爱，雷锋它会掉下。
谢谢我家花海哥的小礼物，感谢咱们家馒头蟹大哥的小礼物。嗯，有声音吧？有声音吧？花海，你不懂爱，雷锋它会掉下来。哦，有，好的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。欢迎小成哥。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的转个不停。这个棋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即风干。房管可以禁言房管吗？还有水晶葡萄是解决合同的问题和这个工资的问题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。哎，打到对方兵临线，对方必须要挡炮挡住我，这个棋全盘挡住我。我们这个棋，吃，还需要一段时间想想啊，这个棋怎么才能弄死他呀？死不了，只能我卸房管儿。退个炮打车看看行不行，或者退炮架中炮看看有没有棋。哎，如果我这个棋打到对方兵临线已经打不出去了，这个棋红棋有什么思路呢？你看看有没有架中炮的棋。那么对方这么走，我必须跟他换掉。换完之后有没有架中炮？架完中炮是不是立刻铁门栓的攻势就起来了？如果你不会的时候，中炮的思维是很重要的啊。中炮架起进去叫杀。那么对方如果摆炮，我这个棋送个小兵。这个棋，哎呀，我们家泥鳅太难了，被琼琼哥给关进小黑屋了。不要辞笑家房管啊！笑几岁吗？十八了呀。对方如果摆炮挡住我，这期送个小兵儿啊。对方一打进去吃炮，对方不打，下一步还是吃炮。这不就来了吗？所以我们看啊，笑笑在这个中局到残局的一个过渡阶段啊，这个棋是怎么来的？架中炮的思维非常重要啊，再次强调一下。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吃。世界是否依然孤独着？我信吗？你觉得我信吗？我觉得你信呐，铎哥。回归了，欢迎费小晴光临直播间。哎呀，想死了，谢谢谢谢，我也想你们呐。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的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。好，这不就打进去了吗？直接打到底线去了，对方也丢子又废掉啊。所以我们这个棋从兵临线上，对方做了非常强顽强的抵抗啊，用了什么样的方式把对方弄死的呢？架中炮啊。好，进车再进马，中炮可以不要了。对方如果进车砍马，进车砍炮，进马将军。天天看笑以前的视频吗？哎呀，让大家久等了，我们家朋友们。这么走的话，先摆个车吃，再进个马将，再把它蹬下来。对方一个子儿没有了，全剩我的子儿了，废了，真的。把他剃光光吧，摆车一将对面回将，进马一将对面出将，退马登车对方没子儿，非常精彩。把讲完啊，对方不是这么走吗？那、我方一吃，对方一退，进马一将对面出将，退马一登车对面没子儿啊，剩了两个小卒，看他怎么办。啊，非常精彩的一盘棋啊！同时我们的逻辑思路是非常的清晰啊！谢谢921大哥的认可，笑不仅长齐了。
下期讲题一气呵成，把讲题的水平也提高了啊！谢谢我们家921大哥又一张温暖班卡，非常精彩题送给大家，觉得题还不错，小哥哥大家可以支持一下，没点关注朋友记得给笑笑点点关注啊！再次感谢我们921大哥又一组好事成双大办卡，感谢我们家专家叔叔的办卡，大家可以把办卡换成66和大气的方式支持小妹的超。